打仗，谁也不准跑。 早、啊嗯。昨天晚上睡得好吗？很好。你呢？挺好的。那就好。 你去收拾收拾、啊，我做早餐。嗯好，我一会儿出去。 不就是吃个早餐吗？怎么穿的穿的这么正式？嗯，这是女人对时尚品质的追求，你不懂这点事情交给我。你要来做早餐？ 那我就等着你做我们的第一份早餐。去吧。 嗯，本来还想跟你做顿早饭的，没想到还要麻烦你出手，辛苦啦，小袁。张亮。 怎么样？嗯。不过说实话，你这个味道还是很对我胃口的。那当然，只要你吃的开心就好。吃吧。嗯。那你也尝一下我亲手为你热的牛奶、嗯。怎么样？味道是不是也一级棒？这微波炉叮的。嗯。嗯干杯。 准备。以后啊，每天早上给你做。